太忙活了，今天5个碗，选到什么必须吃完。哎，别冲动！敢在我面前嚣张的，你是最后一个。哇，于姐你好爷们啊！嘿，机操56，这个波龙头拿个空壳来糊弄人，当我是表哥吧？这个生姜、洋葱、紫苏都是我讨厌的，一起过。这鲍鱼壳，于姐，这个也是个空的哦。你当我看不见吗？有时候不也得冒点险吗？鸡屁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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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鸡屁股。这是什么鲍鱼？嘿，香菇味的鲍鱼，于姐你有口福了。别嘚瑟，这算他的吗？蕾蕾还有这么多，你会选哪一个啊？于姐说的有道理，还是得冒点险，就要摩斯的。哎，你是要抢我的吗？你们不会让新来的选最后吧？蕾蕾，你懂事点，撒手！哼。鸡屁股、鸭屁股、鹅屁股，鸡屁股、鸭屁股、鹅屁股。哇，好大的龙虾尾！鸡屁股！哇，让你抢我的，你活该吧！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突然心情都变好了。我就吃个洋葱吧。鸡屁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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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鸡屁股！不是的，哇！